这个视频主要就是让你们听一下这个呼噜声。酒足饭饱。对，酒足饭饱。这是在斗争了一天，吃奶拉屎之后，这个爸爸果断的从冰箱里先取出了一袋70毫升的奶给喂了，发现喝下去跟没喝一样，又果断的取出了120毫升给他灌下去了。这个睡得香啊！下面请欣赏呼噜声。雷都打不响，没吃饱的话说一句话就行了。这个打呼随他妈呀！打呼随他爸，绝对的。哦，对，不随他爸，他爸比这个响。